捡着了。好好找，好好找，姐妹们，我们又来捡顿菜了。捡了，今天捡了回去做一大盘。每天要求不高的，就是上山来走一趟，每天都要保证有的山珍吃吃。你看，姐妹们，已经有人捷足先登了，但是还是漏捡了个，留了一小朵菇菇。美味牛肝姐，白大妈发财了，这是发财了，发财了，肯定是。吃过去，我给你尝看。我猜，哎呀，改到是三姊妹呢？你以为呀？来，值钱了个，这朵比我刚刚那朵值钱个1.5了，1.5呢，妹，表妹子摸摸，就当是表妹子捡的了。加3口。好的，哦，都是鼓包包的，这都烂掉了。哎呦，蓝黄红菇啊！妈呀，哎呦，那朵好，那朵好，这朵可以。真好看呀！来，这朵鼓包的，看看是什么个？可以收它。红菇，蓝黄红菇类。今天不能拿它，然后放那几个贝勒米就行。好，当你们是捡了会捡，我是捡活皮的。妹妹，你改歪，太改歪了，翻炸的很。拿着，大个高级子，拿着表妹子带你来捡钱，带表妹子都来。准备了给你。菠萝呀，菠萝今天捡菠萝，一定会的。回去煮一锅。劈开它的面纱，表妹子。羡慕不得了死了呀！不开张这一开张开个精品啊！来，看看，给你看看这个可以吃。可以，那个紫真是闷声发大财啊！来，这个呢？接长老了，生锈了，紫丁香蘑呀！这个呢？老子。这一只小这个东西来，我差点就上手了。是雷公嘛？给他。哦，你这个嘴日的，给老子黑着一大头啊！你小可爱受惊吓了，你看他还在吃东西就被你姐夫逮着。东西啊！整的人家消化不良了，你这个嘴日。小西，姐们，人家是捡着好吃的，好能吃的，我们就捡着这种吃不得的了，但是太好看了，这个别的不图，我就图它好看，太美了。第一次捡那么好看的这个高脚葱，哇，太美了，这个颜色，这个质感，哦，拔呀，很真真的。姐妹，踩镜子就是这种感觉了，哇，太惊喜了！管它吃的吃不得个，一种享受啊！这朵有点老了，直接东一朵西一朵的，我就感觉它好看，就想踩它。来，就是送给你。走了，回去了，够了，够了嘎！我家我还打电话喊我妈那个杀鸡啊，走了，真的可以了。表妹子好像喊姨妈宰鸡了。这里还有一朵呢。那你猜为什么你在路上还捡着一朵呢？人家体统都有点的，真的呀，人家不要的，哥好。我这个花瓶插起，不是可以制作个口红。我丢着了我。你这种说话的口红，你老公敢亲你的嘴吗？为什么不敢？不公主。来，高低整一朵，高低整一朵，不管高矮胖瘦个，咋个都是值钱的。我瞧瞧，哦哟，这天一红姐有眼啊，大红姐呢，贵得很呐，姐妹们，80来块钱一斤了。哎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，红姐，红姐炖鸡呀，干切，姐妹们，红姐炖鸡啊，鲜美无敌呀。收它！我干起！板栗姐，哦，一朵比一朵大个，姐妹们，蓝黄红菇类个都是。我辣炒嘛。好，装回去炖一锅。来，2、3、4块钱得了，一朵接一朵呀。还可以，冰姐，姐妹们。青冈芥、梨树青啊，蓝黄红菇。还有3朵，吃了。拍你，走吧，跟我回家。真的，表妹子上手多捡的，来起，来，这2朵论了，这朵也是正当时，都可以吃它，都可以下锅。来10都是，10个都是一个菌属的。来，我们来拯救它们了，直接长过掉了这个蓝黄红菇。哎呦，你哇，老掉了哦，可以，筋骨好就可以。咦，小花说的老当益壮啊，哈，过来。如果是正红菇的话，真的是100多块钱一斤呢，真便宜。可以。我开张了，你看，MSS，小胖子被你整着了个。对，可以，走你。大脚菇，天天说有山的地方平碰，
都是，这个是我们简介的原则，姐妹们。反正你看，走到这些松树啊，现在是青冈树、梨树，这个季节菌子的季节嘛，你只要走到这些山上，在山脚下，你看看有戒的迹象，我们都可以走走。看看，赶紧顺着个小路子走到深山里头去，走一路捡啊，不慌不忙。梨树青啊，捡不着精品们捡的这些梨树青，像吃青头芥一样的好吃。这个芥末多得很，直接满山遍野都是，没得人捡。这种还有药用价值啊，这种环亚香乳菇啊，这干奶浆啊，这种我们拿回去现吃晒都可以。哎姐妹们，你看下面上面全是这个一片啊。想要捡这种芥末，直接多的耐不住啊！捡几朵回去拼着炒。先品尝一下，好吃了我们下次多捡呗。我这么捡不赢吗？我带3个背来都不够背。直接这个是发窝子的了，爆发式的生长这种芥。来收，回去吃看看好吃。哎，姐们，你咋个可能过来一次？像我那个啊，是了，像我就多整2多个啊，喊我频率大的个。我找个大姐。汉堡，那个快就想我了个，那个快就想我了个，汉堡，我也想你了，我来了，慢散，这个就是那些娘个捡剩下的，我们捡个漏壳一个，姐妹们，美味牛肝芥啊，这一大朵，大姐，来，大姐，你这个我想的是频率有点高个啊。这是爱的力量，这个接着一朵的，是爱的力量。回去炸芥哟，今天是这个芥的专属，可是啊，太享受了，姐妹们，采这个芥啊，太漂亮了，买起来太好了。这种姐妹们，你们喜欢哪个色号？哎呦，太美了，安哥拉红呀，啊，太美了。还有这里还有一小朵。捡起来也是这种质感，也是一种享受。这个熊我直接发大财了，今天我直接在这背一背了都不该。这个零食的芥太多了，老让我的心不知道捡哪多好。味儿是。大汉堡捡，快切！把分不清楚，和葱芥也是有点分不清楚的人。好了，但是姐妹确实每座山捡的芥啊，它的品质、它的颜色开了，有些都不一样，它是已经长开掉了。表妹直接捡的。今天这个芥是姐妹们，林子大了哪样芥都有个。这一座山高脚虫太多了，清的有点慢，等着回去慢慢研究。傻分不清楚啊，这个芥是，那么这得一大多呀，太爽了，该歪了，姐妹们，太爽了，我品质太绝佳了，质感更好，你们快点，太好了，这个太好了，这个假青头，姐妹们，就像青头芥一样。没得鸡枞了，吃的水鸡枞，姐妹们，水来长在这个栗树下面的水鸡枞，你看都是一朵的小的，你看最大的一朵已经掉了，你看这个水鸡枞，这个腿就像你们捡那个鸡枞一样的，捡的旱鸡枞，哎呦，妹，你看这个鸡枞腿，这个很完整，就是那么长，哎呦，说我都不能错过它，一朵的滴。妹太好了，你看看，太大了，捡这种啊，太治愈了，滴的一下，噔的，一窝的这种，姐妹们，这个是哪样芥？是这个。这黄赖头是变种了吗？是干嘛？完了，被这些芥兜着了，姐妹们，直接一路都是啊，捡都捡不赢啊，看在大的份上才捡的，大朵的，收。我不想要，拿着，找点品质好的吃。是啊，就是没有这个条件，吃嘛就吃的好的了，哎呀，吃的大的了。你要相信这个山珍，它就是山珍，可是不比那个人工芥市场上的人工芥好看。肥的直接一朵比一朵快呀，没了，简直是一朵艺术品啊！哦哟，长在这个绿色的青苔里面啊，哦哟，太美了，太肥了。哦哟，这一朵才好瞧哦。直接像个小珊瑚一样啊，难怪叫珊瑚芥啊！这座山这个刷把芥太肥美了，这座山太肥美了，这个刷把芥又是这个橘红色的，太好看了。采这种珊瑚芥真是一种享受啊！太漂亮了。来，送给你。好看的，真好看的，完整的，搓一搓的。这种口感，这种口感也是脆生掉了。对的。都想起老家的珊瑚了啊！想起，海里面的珊瑚就长这样。
哎呦，发了嘛，妹妹！炸芥油我们去年炸了，香的，好吃，口感好。反正比人工种植的香。这个不好吃。大汉堡街都是。真的吧？是蓝哦，蓝鸟啊，都是甜到手软呐。这个大板的，人家这好了吃不赢啊，那不想吃就不要了，来解个。一朵比一朵大，妹妹独门独户嘎，意思是啊。今天就带着一朵这黄罗伞，也不错了。回来，来。哎，下山来。可以用那个，这是下面你看，黄罗伞啊，这个跟致命鹅膏有一种黄鹅膏很像啊，千万别混淆。但是在尾期还够我们吃一半，成的膏。不会掉了。走。逮着，手，这两黄的，好看不一样，都是鸡蛋芥、鹅蛋芥的，可爱，奇怪怪。是襁褓中的婴儿。拍个照。哇塞，好巧呀！哎，再我背着就可以，再深点。好看的呢。得了，点不赢啊，得了。太多了，一朵接一朵，还一朵比一朵晒呀！啊，得了了，大个，这还是炸出来脆生的，还有那嚼劲呢，香卤掉的。产量都在大个它，这多个？哦哟，又大又好啊！赶紧过来拿哈！得了了。哎呦。移不着我们就算了，移着了姐妹带不走啊，都要跟他想办法带走啊。直接啊，一朵比一朵大呀！像表妹子说这炸芥油，我们一年吃到头了。哎呦，你往摁着，我把鸡蛋扔了。是这了，这个是个哪样子啊？啊，这个是个哪样切啊哈？爱心的嘛，今天的爱情都能捡得着，浪漫的嘎个是啊！哎，姐妹们暴露了，直接了，包了，装不下，表妹子今天贡献大呀，直接拿衣裳，树上还长结呢，可是啊，这个。哎，今天走的都是青冈树底下，安连都是抱这些蓝黄红菇的窝子。是这种就是你看黄子不一样，芥的品种就取决于你们还是厉害啊！你们认得这芥多啊？哇！把我捡着了！来，打个照片。我不是的。那我没见过。这个是它是有个这个还有一个呢，比这个大个烂的了。比这个大的烂掉了。哦哟，你们太厉害了哦！这个黄香菜才是厉害。太厉害了！你们才是简洁的八字呀！中天座山的那边，啊，中天第二个啊，告诉我们都找不着。没了，成都了，继续着急。是不是？直接下次要打个筐来，我感觉了，赶紧的。下回打个筐来。快，姐妹们！本来说是要收罗回去吃这个了，忘记娘娘他们捡着那个大葱芥，直接回不想回去，一定要捡着今天。心火炉了，快来承认啊！此时此刻有点感慨，我望见别人采撷了幸福，便问他幸福在何处。他抬手一指，我就顺着方向一路连滚带爬，一路眼睛叫脚快跟上。沿途的花开落叶、风意情会，我都无动于衷，就连火辣辣的太阳、刺淋淋的紫外线都显得暗淡无光。痴心想要得到与他一般无二的收成，模一样的圆满。这一路热泪盈眶，积极向上，锐并快乐。与其说我是迷失在他人的幸福里，不如说我是被自己对美好的向往牵引，对喜欢的事物的热忱托举着。我深信幸福是可以被复制的，可以被找到的，只要足够努力，足够虔诚。走着走着，热情也薄了，链子也要掉了。别人
然告诉我幸福就在前方，我咋个也看不见它的形状。我甚至怀疑幸福可是真的存在，还是我不配拥有。我居然因为捡不到像泱泱他们一样大的剑手青而觉得自己不幸，而我怕是吃见闹着了。一朵剑手青就能决定我的幸福，定于我的人生感。一路上那些匆匆被我掠过的草木，那些阵阵拂面我曾无暇感知的风，还有差点被我一脚抓烂掉的青头芥，又算哪样子？不要可比较，比较会让我们一无所有。我悟了，不再死死盯住那个远方，脚下的路才第一次向我袒露他的秘密。他说：“你毛只顾着追，眼睛望花，脖子望酸，都追求不着就收下巴口。幸福不一定在远处，也许就在你的来时路。”他们正悄悄露出小脑壳，一朵两朵三四朵，最后干得一大摞。我又悟了，幸福就是知足常乐。如果实在快乐不起来，就和快乐一起躺平，随缘随心所欲，随随便便捡的一大摞。直觉会给我们指引啊，姐妹们，暴露了又。没事，不愧是走了8000步的哦，漂亮漂亮，品质太好了，姐妹们。还有那朵给你穿。哎呦，走遍千山万水了。整着这个小胖子也是来之不易啊！喂，我们是对头哎！我瞧，不要激动啊！你们不要激动，我来给你们鉴定一下。哦，是的，可以吃哇！真的。姐的这些就是长的哦，啊，等我来猜它。哦，大红剑，看看。哦，这个真红菇呢，卖多贵了呢，110多块钱一斤呢。哦，抬过来发财了，赶回它，泥娃娃，通掉的，太爽了，姐妹们，山涧好涧。这个送给你，这是，哎呦，都是些红脚盖啊，来，媳妇看看，这是，让你们发着了个。这个是哪样戒个？哦，直接开挂了个。对，来，姐妹们，新物种啊，橙黄油饼牛肝芥，真葱芥，我一嚼还死掉干，姐妹们。这个是什么？哇，快点！发窝子了干！牛肝筋3朵，快点！哎呀妈呀！哎呦！快点！踩！啊，穿的呢！没见过这的人看见自己就。哎呦！妹！很漂亮，标准的，姐妹们。姐妹们，走到我们刚刚爬到最高的地方，望下面的袜子了。妈，他是要注意安全的嘎，小心上山被猪拱嘎。这事实证明呢，别人捡得着，我们不一定能捡得着啊。就告诉我们那座山就在那座山，我们还要再来探路。今天直接是累得不得了了，找到路就不错了，找下来。哦，不得了，还有手机有电能找得到路。比我做20个深蹲还要难过。哎呀，快点扶住！二进山呀，五花八门呐。丰收节，我也要记录一下。回来了，老妈和姨妈已经在炒芥做饭了。天天吃芥，每天都有存芥，留着炸芥。芥。我妹夫下班回来就吃着媳妇捡的芥，一天上着班看着我们捡芥，心痒的很。我估计姐妹们也是，就替姐妹们多上山多捡的菌子。拿梳子咬。来，买了一人1个吧，结果不是回来了。茄子洗到半夜时候又干2个被我捞回来，拿一包手工干。哇，你们那喜欢那叶子，挑那叶子噻。机器包了，我怎么样？我们海南仔捡菌子比我这个云南人瘾还大。我们不忙了，一有时间就上山，攒了几天的视频，接下来都给姐妹们每天跟出来搞。姐妹们，我们明日再见。